12月份的上涨几率非常之高哈，过去的统计就是有99%成会上涨，哎，平均涨幅是1.9%哈，今年可能又来这个创纪录哈，目前为止涨了400点，接下来。好的，那么其实呢，现在呢，大家可能面临到很多的一些 confuse， 到底现在还能不能继续抢红包？从新年一路抢到旧历新年啊！对，因为我知道很多人最近开始紧张，说、哦、我是不是要开始减码了？到底要减码还是要追？哈，好，我们来看美国这么强啊！对。美国哈，我讲坦白，有点乱七八糟。一下三胎压，刚刚宽哥讲三胎压是一个标标准准的空头走势，就空头走势。结果没想到昨天晚上美国一口气又涨了将近500多点你说他公开藏给你看？没错啊。如果说你是一个均线派的，哦，均线 get 粉压，我马上多单减码，反手放空，一起床又被干上去的，搞得人仰马翻。好，我先给大家一个最终的结论哦。首先呢，我请问各位，现在美国股市为什么走得这么样 ？Tumble 的意思就上下震荡嘛，因为最主要的逻辑哦。最近都喜欢中英文一起讲，就对了。是的，所以。所以说等一下还要卑鄙一下哈，那显而易之的，我们看到来自于 Omicron 的一个病毒，甚至呢，拜登他所推出一些基建法案，现在还是卡关。不过呢，如果说我们单纯就线论线来看的话，基本上这一根道琼工业指数长红 K 棒它是有意义的哦，它不是三角猫哦，它代表呢它这边形成一个标标准准的阳线的吞噬，而且庆雅我看一下东西哦，你看昨天成交量。对，哦，道琼完全没有量哎、欸，我没有成交量，结果我能拉出一根长黑棒，代表什么？代表上面空头根本完全跟纸糊一模一样，比塑胶还塑胶啦。嗯嗯，可是问题来了，我个人是比较倾向于现在美国在放假，所以说你也对美国股市不要期望太高，它应该是走一个标标准准箱型区间震荡。那简而言之呢，未来这一两天道琼应该有机会往上拉拉，好，大概拉到这35,800点，大概还有400点的距离。来到这边时候，它又开始上下做一个区间的箱型震荡，这样算是比较合理。那为什么要这样讲呢？如果说我们回过来看一下外资的部位啊，目前外资呢，它针对台湾现货的部分啊，有烦恼。烦哦，因今年一路放空，去年也一路放空，就今年台北股市涨了3500多点，他也很生气嘛。外资又输了，对，又输了。那目前期货空单，他骑虎难下，他目前还握有25,000口期货的液水空单哦。所以说呢，在综合美国没有成交量，台湾也不会有成交量，所以说我比较倾向于台北股市应该是走一个标标准准的区间震荡。可是区间震荡，我要给大家一个答案呢、啊，那到底多外空嘛？对，小师妹讲的废话嘛，到底多外空嘛？给结论，结论还是一个标准的多，为什么？因为现在台北股市是走一个标标准准非常健康的轮动，不然我们看下一张字卡哦，非常健康哦，对。来，我们看下一张就可以看得非常非常清楚。下一张的 CG 里面你可以发现呢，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是来自于 OTC 指数。那 OTC 指数它所代表是来自于中小型的一个所谓电子的力量。那如果说大家有兴趣的话，去查一下筹码哦。投信已经连续5天不离不弃都站在买方。所以讲个笑话，今天呢我看到尾盘的结算数字嘛，外资买的17亿，投信也买17亿耶。我们很难得看到第一个外资买这么少，根本不想回补啊。那投信买这么一样的一个多，所以说投信这一波它是有备而来。更重要重点，你仔细观察，我们如果就线论线哦，我请问大家，今天礼拜三嘛，礼拜二乃至礼拜一的长黑 K 棒，它是有杀伤力。简言之，你看礼拜一的时候 ，OTC 指数是一根长黑 K 棒，那长黑 K 棒它叫做标准的阴线吞噬，而且呢，那根阴线吞噬是架构在 KD 在高档出现背离的死亡交叉，所有的空方讯号它全部送给你了。空头啊，你们就努力一点啊，你好不容易给它灌下来，你既然昨天礼拜让它一根红 K 棒吞噬回去，然后今天又一根红 K 棒，所以说呢，台北股市在未来这两个礼拜会不会到20,000点？我认为几率很高，因为最主要的等一下两个礼拜20,000点。很容易啊，外资只要愿意一回补、哦，因为现在是外资放假。我们这一在想办法，你现在直接喊20,000。我是跟着投信同步工会，我们一起摇旗呐喊啊，跟着理事长一起走哦。又是跟着张大哥走。跟着张大哥走，等于说呢，现在外资放假，那如果外资归队嘞，就营造另外一波呢。那对，所以说这是没有问题。更重要，大家不要忘了还有一个伏兵哦。伏兵不是那个什么 Titanic 那个铁达尼号沉下去那个伏兵呐、所谓的伏兵就是来自于。运输类指数，你现在可以发现哦，其实投信很有趣哦，他之前在认养航空、认养航运，结果现在又跑回来买 BDI 散装航运的相关概念个股，包括运营、包括汇阳啊。那如果说麻烦大家仔细看一下哦，我们看一下运输类指数，运输类指数呢，它已经连续1、2、3、4、5都横盘不动。那为什么横盘不动？因为很简单，它这根长黑 K 棒，如果说根据我们所学的技术分析专有名字把它背起来，那叫下降三法。这样跟你的亲朋好友讲下降三法，哇，好有水准，一定读过书。你从
从日本来的 candlestick 因为日本会赚钱比较实在啦。对。那我问大家，下降三法正常它的定义清清楚是长黑上下震荡整理之后还会再有长黑。可是因为啊，加权股价指数还有 OTC 指数它是多头，所以说要出现长黑上下震荡整理再有长黑几率很小。那这边呢，我比较认为它应该走反下降三法。反下降三法的定义就是你们自己去问狗就好了。所谓问狗就问 Google 了哈，它是走一个标标准准的片线，上下震荡完之后应该有机会往上做喷出。好，反正说现在是标准多头了哈。对，加权 OTC 片线呢都没有问题的话，当然偏多操作。OK， 好，所以我们这个有期待了哈。为什么立法院又通过三读通过税率减半再延长三年哈？那如果人说啊，这个当初我们知道高风险哈，高报酬哈，你要怎么样冲可以在年底比较安全一点的冲一波？那么基本上呢，大家都很喜欢当冲啦，甚至于很多人做无本生意嘛。因为当冲的话，你只要当天把它冲掉，其实你也不用付什么交割款。可是事实上呢，我们发现其实投资世界上没有那么好的事情，无本生意的风险也很高啊。对的，投资朋友冲到最后会发现一些非常奇怪的事情，跟大家分享哦。第一件事情呢，我先给大家一个良心的建议，要怎么样当冲？你要有 SOP，你不是说看到盘中突如其来急啦，然后去追，因为一般人哦，他为什么当冲？通常就死人难看。对，他比如。都涨了7%了，我去追，然后我梦想到涨停板，涨停板我把它冲掉，我可以赚6000块，啊，就收完的时候变赔6万块。我常发现投资人会这样子。那你知道你的问题在于哪里啊？第一件事情，你要先去了解现在的位阶哦。第二事情，目前台北股市量缩，那量能萎缩的情况之下，我请问各位，往上急拉你可以追吗？不行嘛！今天盘中就有很多的业水例子，大家自己可以查。我们举例4919新唐，嚯，今天盘中砰涨停板，就尾盘拍起来收最低。尾盘收最低耶！所以没有成交量的时候，我们要切记一个口诀：没有成交量绝对不能去做追高。那更重要的重点呢，我再透露出我们当冲的秘籍：你要锁定投信连续买超的个股。其实这个很重要逻辑哦，因为我请问各位，为什么要选择投信不选择外资？因为其实外资它针对一档股票，它的 holding period。他可能今天买，可能明天就卖掉了，因为他知道你在看他嘛，你在看他洗澡，所以他不想给你看了嘛，他把窗帘拉起来就把它卖掉了。因为外资他的经营，你要说外资经营都做错蛮多的，投信比较会有连续买的，对，投信比较有连续买，买五天不能回头，没错。就像如果说你仔细观察2603长荣，超好笑的，外资可以一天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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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天都这样子。那如果说你用外资的方法去做的话，你会赔到脱裤子。那我就举个例子好了，你现在所看到的是大国钢，可能大家对大国钢大国钢到底做什么是做什么？我讲坦白的，我自己也不太知道，可是。我可以100%确定，就是来一起来看哦。哇，投信连续买1、2、3、4、5，连续买了5天的大国钢。对，好，你已经看到了，你已经看到他已经连续告诉你，我已经买了5天的大国钢。所以说呢，你就在晚上做作业的时候，你就把8415的大国钢给写起来。那写起来之后，你要怎么买？这是一个很重要逻辑哦。基本上，你今天要进场去买的话，你一定要先找到你的停损在哪里。可是我发现一般投资人很可爱，你知道吗？冲不掉，然后偷偷摸摸打给营业员，谢先生，拍手，你能不能把我当冲改成现股部位啊，或者改成融资买进啊？你能不能叫营业员去改单啊？那是大错特错哦，你自己要有你的 SOP， 你当冲就是当冲，赔钱你也是要冲。可是就是不要追高。那我请问各位哦，你仔细观察一下大国钢。大国钢昨天盘中是突如其来快速开盘，然后突如其来快速全指往下急杀。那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主力做手还有投信，他们停损价怎么设？通常我们都抓红 K 棒的低点，如果跌破。你说老师，我当冲，我不能等到1:35被营业员骂死。那很简单，60分钟线只要跌破红 K 棒的低点，你就把它砍仓，你就把它砍仓，因为你不用怕气势转弱了。对，因为你不用怕嘛，反正人家投信买的比你还多，你才5、6张，在怕什么？就你看哦，是不是当它往下急杀，越接近红 K 棒的低点，因为我已经找到我停损价啦。你当你找到你的停损价，当它越接近你的停损价或是防火墙，你更需要真的买方。结果这样。他们很轻松，一赚赚3%，一赚赚3%。所以说呢，给大家一个，今天大国钢还在涨哦，给大家一个报告，就是说，第一个锁定投信连续买超股票。那另外一个重点哦，不要为战而战，为我所的为不是害怕的为。我打钢哦，我不挂接，为了当冲而当冲。我打钢不挂，刚才要吃要吃那个也养，对。所以说你要先看得懂大盘，一定要先看着大盘。如果说今天大盘的势很糟糕的话，或甚至连根据你们所学开盘八法，它是不利于你的情况下，你就不要随便当冲。OK， 好，这个你要会停损的人。如果你发现你永远都在停损，一直在赔钱了，拜托就不要做了，代表方向错，代表不适合做这个东西。